รายการต่อไปนี้เหมาะสำหรับผู้ชมที่มีอายุ 13 ปีขึ้นไป Hello Thailand.以前觉得我跑了30万公里，我已经很厉害了。但是这次跟 Ravit 还有莫瑞德的小伙伴们一起出来，真的，我觉得我连小学生都不是，在他们跟前儿给我上了一课，我的自信心都受到了打击。然后小太阳，吕总，驾照到手，泰国任我走。自己的，算是